命是我给你的，从今天起，我如同你父，黑石如同你母。我不想再见到这张脸。我问你一件事，你要雨停之前回答我，你肯不肯娶我？你说，谁得到遗体，谁就能称霸五路。我喜欢有你在我身边。要细雨的下落吗？你也要背叛我？谁背叛谁了？你是真喜欢他，还是只要是个男人就行？我用遗体跟你换一件东西。